两人穿过学校的铁网，来到了外面的世界。米可让法兰斯坐上去，他虽然很害怕，却没有拒绝。随后，米可用自己仅有的一丝视力，带着女孩在狭窄的小巷自由穿行。蔚蓝色的风吹拂在米可的脸上，像极了一首美丽的歌谣。在路过一个陡峭斜坡时，两个人不小心摔了一跤。米可小心地触摸着法兰斯膝盖上清晰可见的伤口，他不停地说着对不起。法兰斯也回答没什么大不了的。两个人步行来到了电影院，但这里并没有开门。望着墙上的那张海报，法兰斯认出是当下热映的笨贼二人组。米可闻言顿时来了兴趣，他喋喋不休地为女孩讲述着自己在未失明之前看过的故事。